明杰，上个礼拜川普扬言说，中国只要轰台湾的话，他就准备轰炸北京。结果美军现在出动 B1B 哦，这个扬言一副要轰的样子。请问一下 ，B1B 有多会轰？对，这两天哦，这个美韩的联合空中军演哦，那暌违七年来呢，美军动用 B1B 这种超音速哦，其实算部分逆中的这个轰炸机哦。那实弹哦，那对这个与南韩的靶场啊、哦、做这个空射的 JDAM 哦，联合直攻弹药啊、哦，那进行实弹的打击哈、哦。那这个动作当然可能跟最近北韩频频这个发射飞弹，或者是说这个干扰 GPS， 还有包含像这个粪便气球、哦、做回应。不过其实你从地理位置上面看啊、哦，那在南韩这个地方用实弹空对地的打击哦，其实再往西北飞一点就是北京哈、哦。所以当然外界解读说这样的动作其实。除了这个威吓北韩之外，其实某个程度是不是也在演练轰炸北京哦？其实老美当然早就有做准备啊、哦。那我先谈哦，就是说美国对这个像这一次美韩的联合军演哦，就可以看得出来说，美国对盟邦哦，如果说到就会做到哦，相关的安全承诺跟保证啊、哦、就会落实哦。所以回过头来看到说这几天。拜登接受《时代》杂志专访啊，五度提到说动用武力保台这件事啊、哦，那其实这个拜登所说的他的可信度哦，我们当然不是只有从他用词遣字说什么啊、哦，那说了几次就直接去论断，而是看其实拜登第一次2021年哦透露出类似讯息之后，你就可以看紧接着哦，美军的在台海周边的实际不管兵力火力的部署也好，或者演训也好。基本上就是在呼应这个拜登的武力保台说，那也就是说他是言行一致的哦。你看，那这个接受《时代》杂志专访之后，马上啊、哦，那今天这美国又第十四啊，等于说这个拜登第十四度的军售台湾哦，那中间内容包含像3亿美元的 F-16V 的这个零附件的这个拨补哦，那因应攻击可能扰台，那让台湾的 F-16V。能够达成全妥善、哦、那虽然不是一个大的军售，不过其实是非常相对来讲是务实的、哦、因为这些零附件其实要维持现有战力，不只是买新的武器，现有战力维持当然也有助于台海防卫、哦、所以回过头来比较，你看这个美国、哦、这个对外的政策、哦、基本上是非常谨慎、哦、那所以为什么拜登五次动用武力保台，我们认为它有很高的可信度、哦、从这些实际的举动就可以进行验证。那回到刚刚讲美韩联合空对地的这个打击，这次的军演、哦，那其实也是去年哦，你看这个美国跟南韩哦，在华府的华盛顿宣言里面哦，其实就对南韩哦提出更强的安全保证，不只是说传统武力，连核保护伞都提出。那所以你看这一年来，接下来这个美军各式的这个核攻击潜舰，洛杉矶级也好，甚至这个战略核潜舰俄亥俄级都访问南韩哦。那不管是空中的联合军演，地面的海空的联合军演都持续在进行。那这一次比较特殊是说，刚刚讲到 B1B 轰炸机哦，那它基本上啊带这个所谓 JDM 联合直空弹药，它概念其实很简单，就是传统的航空炸弹哦，有500磅、1000磅、2000磅。把它尾部加一个套件，然后加装 GPS 跟这个 INS 惯性导航跟这个卫星导航哦，那等于提高它的精准度，它就是一枚哦，这可以滑翔的炸弹，还算不上这个飞弹哦。不过它的优点是什么？它非常便宜。你像 B1B 哦，它有三个重裂弹仓在机腹的地方哦，它这个如果是带500磅的 JDM， 一次可以带84枚啊、哦哦，所以一次轰下去，这个火力非常的可观，而且有多可观哦？这个整个可能一枚可以怎样？500磅的话，基本上当然就可以打一个点哦。那等于说地面的目标，当然它如果加装 GPS 的话，它84个下去，可能一整个、哦。不管是可能整个营区或者是它相关的地面部署、哦、可能都会被摧毁、哦、那这样的一个、大量使用的好处还有什么？它非常便宜、哦哦、那像84枚，它一枚大概2到3万美元而已、哦、将近大概60到100万台币左右、哦哦、你相较于传统比较高精密的，譬如说空对地的这一个巡弋飞弹、哦、譬如说 HN158A 或 B、哦、一枚动辄要3-4千万来讲、哦、你看这个84枚轰下去，等于一枚巡弋飞弹的钱而已，所以它可以进行大规模的打击、哦、那所以这一个部分，当然，其实我们台湾先前川普任内也出售台湾这个2019年的时候，比这个 JDM 更好的这个叫 LJDAM 啊、哦，因为 JDM 它是 GPS 导航。定位有可能遭到干扰情况之下 ，L 就是雷射啊。那如果转换成雷射的这个巡标器的情况之下，就算没有 GPS， 它还是可以精准命中。那所以台湾的 F-16V 也具备挂载这一型啊，这个空对地这个滑翔炸弹的这样的能力啊。那还有空中的部分，南韩还出动了他们自己的 F-35A， 甚至这个F-15K、KF-16。那美军不止 B1B， 它 F-35B 哦 ，F-35B 应该是从日本岩国基地飞过去支援哦。那还有他们。
驻韩的 F 十六哦。那这些大规模的演练，当然这个金小胖会看在眼里。不过我觉得北京也偷偷在观察哦，因为这样的一个实弹打击哦，可以说离中国非常的近。那当然转个弯，我们讲到说这一个川普的轰炸北京有没有可能就能达成哦？其实非常的容易哦。那当然回过头来，除了传统这个军事上面的威胁之外哦，最重要是中国哦，透过这些所谓灰色行动海空的步步进逼哦，那不只对台湾，其实对日本、对菲律宾都一直在加大哦。那现在今天开始哦，美日韩三国首度进行海巡的联合演习。那我们知道去年开始哦，美日韩三方的军事哦海空的联合演习已经展开，那现在连紧接着连海巡也在联合演习哦。特别是先前有这一个日本媒体的报道说，中国连这个有一艘叫2901哦万吨哦最大的海警船都开到这一个日中有个东海的这个中间线，在这里经常活动，而且现今年的四月哦，离钓鱼台只有80公里哦，所以让日本也相对来说不断的警戒，而且它的巡弋范围不断扩大，就像是中国海警船利用这个军演，然后进入台海，不断在扩大啊，它海上的这个行动的范围。那这一次等于说是美日韩首度连海巡都联手，美军也派了海巡舰来哦，那共同来应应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宁官，我有全新的官方个人频道，叫做宁官说说看，欢迎大家跟我一起来说说看，也欢迎大家订阅、分享，按下小铃铛。